谢大人半生清风明月，权倾朝野，仅有的瑕疵便是那次心软，娶了我这笨蛋当家主母，搞得是家宅不宁，笑料百出。谢令泽临终给我留了2言语，其一是小荷，我倦了，另外一句若有来世，别再嫁我了。所以重活一生，进京投靠谢家的途中，听说端王世子病危，想找一个冲喜新娘，赏金千两，我毫无迟疑，把自己卖了。听说那端王世子阴晴不定，性情乖戾，吃人都不吐骨。有大妈见我岁数小，牵着我的手，悄悄劝我，那冲喜的赏钱是那样好赚的，你还年少，保命要紧。大妈善意，碎碎念叨讲了许多，我静静的听完，依旧郑重道：得去的，因为我不能再回谢府了。我母亲曾救过谢夫人一命，2人结为异姓，指腹定亲，但那时谁也没料到，聪明如我母亲会生下一个这般迟钝的闺女。前世母亲走后，我进京投靠，谢令泽待我细致，面面俱到，未曾慢待半点。但我看得出，他对这门亲事是迟疑的。谁也不想娶一个笨蛋做正房，我能懂的。故而我告诉谢令泽，无需娶我，分我一块田，一笔钱，我就能养活自身。但是我未料到他的死敌会借我坑害他。8月间，有人在我回房的途中击晕了我，苏醒时竟是在谢令泽的床上。我望见谢令泽皱紧的眉，你怎么？语声未歇，门被人从外撞开，月光照亮宾客惊愕的脸，我吓得掉眼泪。谢令泽这才回过神来，猛地用外袍遮住我。可是为时已晚，我的清誉毁在这一晚。谢令泽到底还是娶了我，他对我很棒，我惹了事，他帮我善后；我讲错话，他帮我打掩护。奴仆们背地里说我闲话，也是谢令泽保着我，不准别人轻视。我曾偷偷问他，谢令泽，你为什么待我这么好呢？他说，我不愿见你哭。可是人心、恩义与同情都是会消耗的事物。这么好的谢令泽，到底还是在许久之后的某一日，对他愚笨的夫人心生厌倦。我很用心地学着做谢太太，但学了许多年，依然干得不够好。就算演练过再多回，酒席上一迎上宾客的视线，脑子就一片空茫，不是忘词，便是讲错话。城里贵妇都嘲笑我，私下里嫌我上不了台面，但谢令泽从未怨过我。直到那一天，春宴上，我救了溺水的小郡主，获赐了长公主的赞赏，乐颠颠地去书房找谢令泽情伤，猛然听见响动。令泽，你果真就这样过一辈子？发话的是谢令泽的智将。房内安静片刻，接着谢令泽讲：他因我之故毁了清誉，我接纳了他，定会保他平安。故友叹了口气：我不是讲这个，我是问你，你心里就果真没有半点不甘吗？若非他仗恩逼婚，你本来该娶的是……剩下的话被谢令泽制止了。他本该娶的姑娘是谁呢？我没多久就瞧见她。春日宴中，侍女悄悄带我认人，那是陆家千金陆明婉。我点下头，真是个极悦耳的名讳。随后宾客闲聊起来，我才渐渐弄清楚，她跟谢令泽青梅竹马好些年，常有京城头号才女之称。在我过门前，曾是大家心知肚明的新一任谢太太。席上不知是谁调侃一句：讲起来，陆千金怎么还没定亲？听说媒婆都要把门槛踩破了。陆明婉也不气，落落大方道：终身大事原不该由我讲什么，但我年少曾遇过一人，过后就觉得若不能嫁那样的人，嫁谁都没什么滋味了。这话一出，有人促狭笑道：若那人早就成家了呢？陆明婉默了片刻，语调低了几度：那便终生不嫁。宾客心知肚明的叹息。谢令泽低眸不言，我顿时很窘迫，竟是俗人眼中谢令泽理应相配的夫人，是那般的聪明美丽，门当户对，足与他齐头并进。不同我，连旁人语中的暗箭都猜不透彻。我伤心了一整日，到了夜，到底憋不住问谢令泽：你有没有懊悔娶我呢？房内瞬间静了下去。过了许久，他讲：别胡猜瞎想。但那一瞬，我依然懂得了底细。我嫁入谢府的第10载，一直无后。每逢除夕的日子，谢家远亲的长辈领着孩童给谢令泽道贺。我极偏爱那些小娃娃，披着新做的红外袍，人人粉雕玉琢，如纸上的小福娃。他们离去，我总会低落许久。我也盼能生一个我的骨肉，但是我的肚皮始终未见起色。一番相处落幕，谢令泽总会命人端一碗浓汤催我咽。一开始我生疑过，但他讲饮下就好了。啥叫做好了呢？是能更灵光吗？故而我每回咽得干干净净，半滴不留。我盼，假如我能机灵一些，便能帮他解愁，便不会令他没脸了。这般的话，谢令泽，
能不能更中意我一些呢？之后我才晓得，他诓了我，那是绝育药。我痛心地盘问谢令泽，他却答他不偏爱孩童，他扯谎。那些远房的小鬼投来贺岁的光景，他分明跟我一般，目不转睛地望着看。兴许谢令泽并非不想要娃娃，仅仅是不喜和我这般愚笨的上不得台的子嗣。故而这辈子我不能再进谢府了，我不想再使谢令泽发愁了。端王世子挺棒，他受挫，兴许还没熬到逆反我的光景，便会归西。王府的管家很欢喜，毕竟我的命格大旺。是此，次日晨便被抬入了端王府。房间内的苦味极重，传说里那名面目可憎的世子靠在床头，看我面色白了，颇有雅兴地问：吓成这般，市井又造我哪句谣言了？我哆嗦了一下，想你吞小童。萧景之气乐了，那你还敢嫁进门？我低声讲，赏金极多。他端详我，猛地冷冰冰地咬牙。说真，他们讲的也无误，我最爱生吞你这号爱钱的小丫头。我死死闭上眼，昂起脖子。那吞我吧。收人赏钱，帮人平事。我母亲病危急，家中筹了许多银买药，患不轻，因而一拿到赏钱，我就全送回去了。如今悔婚也来不及了。屋子内沉寂一瞬，萧景之怪异道：你作甚？我不敢看他，愣愣梗着脖颈。1000两赏金，我用尽了，无法退你。极久极久的死寂，随后一声叹气砸在头顶。萧景之弹了一把我的额头。傻，谁愿吞你？我愣了愣。你方才讲……萧景之极嫌弃，这么干，半点也不可口。他伸了个懒腰，缩回被窝内，如头倦怠怠的肥猫。老爷，领他下去用膳，养胖一些。谢令泽归家时，天色渐暗，管家凑上前：大少爷，前去城郊接客的回来了。就在数日，宅中接到了一封书，是他王母的闺中友送来的，称自己身染恶疾，大限将至，家里仅留一个小闺女，名叫西鹤，曾跟他结下娃娃亲，苦求谢府看在往昔情面，帮衬一二。老太君看了书，叹息良久，谨言先领回宅内安顿，绝口不谈婚事一桩。谢令则顺嘴问：已安顿妥了？管家小声讲：客栈的侍从说，西河小姐起初是奔谢家来的，但走到中途，不懂为何变了心思，人竟消失了。谢令则暗暗蹙眉：跑了？对，管家讲：还剩了张小超。少爷亲戚，多谢前缘，亲事作罢，切莫记挂。西河拜上。谢令则半晌未发一言。一名只身入城、举目无亲的小丫头，一言不发的毁约逃了，着实离谱。谢令则按了按脑门，果真叫人难安心。再遣人去搜搜。他心底猛地生出不妙的直觉，莫非是遭人拐了？眨眼到了元宵夜，大街十里亮如白昼。对比看来，端王府死寂得如一汪死水。萧景之躺着，历年这番繁华，基本与他没半点瓜葛。可今虽有了，我躲过女婢与管家老叶头，将萧景之拐出府了。他瘫在四轮车，裹着毛球，面容依然煞白，轮廓却被烛火照得温润了些许。这段光阴接触下来，我暗想，萧景之不是恶棍，他不吞小头，也不狠，他不过病得太长了，懒得搭腔，也懒得会客。范正的光景太疼了，性子才会暴一点。有一回我子夜饥饿，悄悄弄夜宵，竟不慎糊了底，毁了灶房，满宅上下都给惊醒了。我吓呆了，只怕他动怒，但萧景之仅仅吃了声不赖，这宅院越来越有市井味儿了。一声言，帮窘迫的我圆了场。我思流言不实，萧景之是极好的人。这便是你讲的大梁朝最漂亮的花灯。哎，我瞧也就这回事儿。萧景之口中鄙夷，眸子却一动不动。我沿着他的视线望去，绣阁上悬着一盏七彩灯，熠熠生辉，竟比月光还要透亮。我眯了眯双眸，你敢信吗？我能够拿回来。金穗的元宵庙会摆了乐曲，那盏灯即为奖品。萧景之却呆了一秒。你竟会抚琴？我静默了一会，懂一点。说真，远不止一点。谢令则是乐风，珍藏了许多罕见古琴，空闲时单作拨弦。我不晓那些乐调，仅认为他抚琴的身姿极悦目。他奏罢会问我咋样，我只会答真悦耳。他哼一嗓，将琴包起来，不再讲半句。我能体味到他对我的回话并不熟悉，但我绞尽脑也猜不透他期盼的是哪般的回应。我曾听女仆们聊过，昔日陆明晚陪他一起抚琴弹乐，从清晨砍到深夜，尚不解馋，曾为城里一桩美谈，故而我也暗暗恋乐。我盼若我也能奏出极悦耳的曲调，若我也能懂他乐里的心思，谢令则能不能青睐我一些呢？
但我着实太蠢了。别人数日就能掌握的门道，我总得熬上数旬月。双手磨得尽是血痕，晚上痛得难安眠。陈启依旧接着弹，鹿鸣晚拜师乐神，我便磨了许久，到底拜入乐神门下。乐神将不赢，唯有留下我。狂摇头，称我这般不似在练乐，反像是在跟谁置气。跟谁呢？冲那个愚钝的、啥事也干不妙的宋希河。往后我总算练好了，满腔雀跃，抱着琴去找谢令泽，想奏给他听，他却极不认可，困乏地揉了揉脑门。爪都成这般了，还瞎搞什么？小何，别闹了。我缓缓地低下视线，细声道：“我许久未曾摸过弦了，但是指腹按下去的那一瞬，居然未见半点滞涩。苍天未曾眷顾我，岁岁年年的苦练也未曾亏待我。万物向来公允，宛如天籁般的乐声自手底奔涌而出。那段孤单而且绵延的岁月，苦楚的无法脱口而出的隐秘，尽托古琴。客栈上，谢令泽落了盏，顺着乐声看去，秀阁之巅，纱幔轻掩，顶着纱帽的女子正坐弦边，桥步分明。拼桌的客也闻声了，顺嘴乐道：“这曲奏得妙，颇有几分乐神徒弟的风范。”另一汉子便搭腔：“想起来，陆千金不正是拜师乐神吗？阁上那位，难道即是陆姑娘？”旁边数客均透出恍然之态，谢令泽默不作声，他呆呆盯着那个轮廓，却不知怎，心底也涌出一抹苦涩。他未曾赏过这般绝的妙音，万金豪传，知己难寻。我极痛快地搂着灯下楼，刚想去找萧景之显摆，但才拐到死角，便撞见了一条影。少爷如归，素袍如冰，于这全城锦绣吵闹中，瞧着格格不入。谢令泽的视线砸在我纱帽挂落的白绫前，我心底一慌，霍地背过身去，脑内仅留一个想法：逃。谢令泽，这辈子我不再使你发愁了。但是下一秒，背后却传来他低沉的嗓音：“小姐，请止步。”城里报了件奇闻，谢府大少爷开价白银100两，搜寻元宵节秀阁上抚琴的女子。可这茬我根本不知，因为萧景之又倒了。那晚赏灯受了寒，他刚归家便起烧发热，反反复复热了好几天，人事不知。我趴在床头，慌得直落泪。期间，萧景之浑浑噩噩苏醒一回，仅讲了一嘴话：“莫怨他，是我非要逛街的。”老叶摇着头，把汤汁送入屋，顺带还宽慰我：“莫惊慌，少爷体格虚，不倒个10日半月长，全不愈。但越是这般，我越加内疚。我咋样老是连累旁人啊？”正逢其时，我听客聊起，一帮纳贡了一朵冰莲，极度稀罕难求，圣上偏宠长公主，就赐给了他。长公主爱乐，想借此做奖品，开一席千金宴，但我已成了家，出席不成，所以我求了老爷帮手。他做事干练。次日晨便寻到了路子，称有名姓沈的表亲侄女，眼下借宿在城里老爷家，原是要复习的，前2天却到了，去不成了。少奶奶若想去，能借她的拜帖。我猛点头，扣上纱帽，搂着琴便走了。但是落了席，方晓得长公主邀来见月的客是谁。谢令则素袍热血，正垂手品茗，我霍地错开视线，旁边千金交头接耳：“谢少爷如何来了？他历来不细凑这里排场的，你没耳闻吗？谢少爷对上回秀阁奏乐的女子朝思暮想，寻她许久了。”我搂牢了琴，心底刹那不懂是啥般感受。这一晚，我狼狈窜逃，依着谢令泽的脾气，本当不会再拉扯，今生这般又是啥心呢？我极为被他识穿了。假如能醒，我愿这辈都不再与他生半点牵扯。但是萧景之尚在昏睡，那颗冰莲兴许能使他舒坦一点，所以这一回我不曾再奏元宵节的乐谱，我改了另一条，最末一个弦落定，全场死寂，高下已判。我赢了冰莲，扣了恩，就慌忙离场，迈出大厅，越过游廊，背后却传来一阵慌乱的步伐声。沈小姐，请停一停。我挪得越急，他追得越死。游廊快完，再向前即是偏门。正逢此刻，背后的人到底隐忍不了，抬手死扣住我的胳膊。我周身一颤，往昔他从不曾主动牵过我的手，老是我弱弱的去扯他的袖摆，唯他不动声色的躲过。元宵节在秀阁上抚琴的客是你，你干什么避开我？你拒我？清雅无尘的谢府大少爷头一遭这般崩溃，我终于扭过头。仅为一首普通乐调，不配惹少爷这般惦记。说真，我存极多词想讲。这一首乐谱是替你学的，当初我所要极少，仅愿使你倾慕我一丢丢。但是前世今生，我第2回拨弦，但你头一遭闻声记，竟并非为了你。我仅期盼夺走那盏灯，一盏极精致的彩灯，
较月光还要闪耀。此乃苍天给蠢娃娃的恩赐。但词到唇畔，我甩脱他的掌，紧柔声讲：“望君克制。”却有不懂自哪而起的一股风，撩开沿边的细纱。双眼交汇的刹那，我于他眸内瞧清了自身腮旁的一串泪。转回王府时，天色已然黑了。我将冰莲递给老燕，便进屋去守着萧敬之。不懂熬了多久，浑浑噩噩间，仿佛有人在拽我的发绳。我抬手，恰撞入萧景之那双桃花眼。哭过。他抬手捏了捏我的眼角，懒散散道：“谁欺凌你了？现在可以告我状了。”一副无视人的模样，好似那个昏睡半个多月的人不是他。我凶狠狠瞪着他，泪花却大颗大颗往下坠。这些日的担惊受怕，总算于此刻奔涌。萧景之哎呦一声，伸手打算接我的泪滴，我拍走他的掌，又去拍碎了他，最终仅是搂着他的胳膊大嚎：“你不能死！”傻。他笑得不甚在意。本少爷法力无边，哪有这般容易死？我猛然忆起刚嫁他那回，那个时候我极为他，惧自己手忙脚乱，惹他恼怒厌烦，因而总是格外谨慎。出进门没几日，老爷叫我试着替萧景之添菜。听闻他挑食，我写了整整3张纸的笔录。但到了吃饭时，我依着他的口味与忌口，老爷的叮嘱，捡来捡去，最终仅替他加了1筷子鲜蔬。我紧张的剖排，老爷讲得清淡。萧景之瞅着碗中那一撮绿油油的鲜蔬，无言的咽下，扬了扬下巴，示意我接着。我踌躇着，又替他夹了1块蒸得极烂的冬瓜，他便又吃了。我眸光亮了亮，胆量也大了一截，欢喜的挑选起来。那这个丝瓜，这个莴笋，西葫芦呢？你夹我就吃。到后来不许我夹了，他将我按在边侧的木椅上，朝我碗中堆了一座小山。自己吃。我笑逐颜开地咽下了一个极大的肉丸子，这才惊觉，一顿饭用完，萧景之的脸已然跟碗里的菜一样绿了。我后知后觉，好似又办砸了。又在瞎琢磨什么？萧景之朝我碗中夹了一个虾饺，我眨了眨眼，但貌似办砸了也没啥大碍。怎么又哭了？萧景之的语调将我从过往中拉回来。我固执地重申：“你不能死，萧景之。”苍天苍天，这辈子我不贪心了。我期盼跟前这汉子活得长一点，哪怕某一日对我生出厌倦，也没啥大碍。萧景之垂眸瞅我，静默半晌，却依旧败下阵来。行吧，我尽力。他的指腹擦过我湿哒哒的面颊，良久，一声叹息：“别哭了。”熬了数个月，萧景之袭了爵，封地在江南，距今千里。他自请赴封地养疾，圣上允了。出京前正值中秋宫宴，男女分席而坐。想交挚友就交，不想交挚友就多添点饭菜。萧景之絮絮嘱托我：“谁讲你闲话了？欺凌你了，你先记下，我来对付他。”他勾了勾我的小指，等我来接你。我的脸有些发热，用力点点头。宴会过半，我借口出宫离了桌。院中有一株桂树，花开正盛，我方才在殿内就闻见了。不懂萧景之有没有闻到呢？我琢磨了会，踮脚掰下一枝，打算带回去送他。可是，一回头却瞧见背后立着个人。好久不见，是谢令泽。他瞅起来较上回千金宴时消瘦了些。我前些日子去了一趟城南孙府。他顿了顿，话音转轻：“我拉了30车彩礼，孙府却讲千金宴前表小姐就倒了，回了老家。”院中起风了。谢令泽轻声讲：“姑娘何故藏头露尾？”我默不作声了许久。你不是想探知我是谁吗？我叫宋西河。这是个耳熟的姓名，但谢令泽半晌没能想明白，呆呆地瞅着我。猛然，他瞳孔紧缩。是你？谢令泽满面愕然。你跟流言里大不相同，你的曲奏得极妙。那一个瞬间，我想哭又想笑，但是命途啊，他为时已晚。那是因为我熬了极久极久。在上一辈极爱你的光景，谢令泽瞅起来难过极了。我不想悔婚，我是不是搞砸了什么？你告诉我，我全会改的。你能不能够重新斟酌一下我？正逢此时，背后飘来一道凉凉的嗓音：“谢大人，内子年幼，不惯跟外男言语，你吓着他了。”下一句，他偏向我，柔情极了：“青青，过来。”我呆了呆，凑上前细声说：“我不叫青青，我叫宋西河。”萧景之无言，萧景之扶额：“这是爱称。”他循循善诱：“譬如你也能够唤我青青。”我思索片刻，有些迟疑。青青，每讲一句，谢令泽的面色便惨白一分。到最后，听闻我的那声青青，他竟浑身颤抖。萧景之浑然未觉，他笑弯了眼：“我在。”随后的很多天，谢令泽将自己锁在屋中，喝得大醉酩酊。一见倾心的女子，
竟是他昔日的未婚妻。谢令泽思不明白，为何宋希和宁愿嫁给那个病秧子，也不愿意嫁给他。他不死心，分明跟他有婚约的是他，宋希和理应是他的妻。于是半醉半醒间，谢令泽做了一场极长的梦，梦的开端是满堂红绸，亮如白昼。他挑开盖头，瞅见宋希和哭得如诗的脸。谢令泽，你为什么娶我呢？我不愿见你哭。可是，一梦30年，那个梦里的自己，到底还是食言了。宋希和的泪水一回又一回的滑落，他分了他许多事物，名分、体面、衣食无愁的日常，唯独缺失爱。那般明媚的小河，到底还是困在深宅，缓缓凋零。梦的末尾，他满头白发，他亦不再韶华。半世夫妻，责任沦为了包袱。死前，他仅感到乏累。我倦了，小河，来世别再嫁我了。他讲完便断了气，所以他没有瞧见。宋希和待在原地，他伤心的蜷缩成小小的一团，将自己搂得很紧。良久，宋希和抬起手，轻轻附在他眼皮上。来世我也不会嫁你了，谢令泽。泪水无声淌下。我要嫁一个不会使我伤心的人。少年谢令泽立在床侧，他欲开口唤他，你别去听他胡说八道。讲宋希和下辈子有我娶你，可是却发不出半点声响。天意弄人，有缘无分。至此，少年谢令泽总算弄懂了宋希和半路毁约，躲他如瘟神，这般的决绝，是上辈子攒下了几多绝望呢？谢令泽猛地睁开眼，心脏狂跳，耳边轰鸣，一世梦醒。此刻，他心底仅存一个念头，他踉跄着爬起，备车去端王府。无论如何，他遇见他，他存极多话想要告知他。小何，我不是他，你这般待我，毫不公允。管家战战兢兢的回话：大少爷，端王上月已带王妃回封地了。初到江南时，正值冬日，来之前我思得很美。江南啊，山清水秀，气候宜人，理当是个养鸡的好地界。结果就被湿漉漉的寒风吹傻了，这下连门都不敢出了。幸而萧景之也贪眠怕冷，我俩一拍即合，拥着炉火软被，准备就这样依偎着睡过一整个冬日。然而夜来多风雨，某个冷雨敲窗的夜，我从噩梦中惊醒，浑身发抖，流泪不止。前世谢令泽死掉时，便是在这样一个冬雨夜。我未曾料到，这一世他如此懊悔疲乏，哪怕我再用心地当好他的太太，算账应酬再未出过纰漏，到头来终是白费。天地间落下许多冰冷的眼泪，风声呜咽。曾有一个宋希和，一直困在那个前世的夜晚。身侧的人呼吸平稳，我去吵醒萧景之，努力地闭着眼，试图入睡。怎么哭了？萧景之的嗓音在昏暗中响起。我把脸埋进被窝里，良久才讲：你有没有懊悔娶我呢？懊悔？我僵住了。懊悔没能早点娶到你。他讲：在嫁给我之前，你肯定受了极多委屈。你不蠢，也不是包袱，在我跟前不用那般小心翼翼。什么样子的宋希和，我都欢喜。假如有来生，我还想娶你。你呢？能够先斟酌一下我吗？大雨倾盆，他的怀抱却是温热的。我忍着泪水，凑到他耳边细声讲：嫁的只嫁给你。我猛然忆起幼年时别的娃娃欺凌我，讥讽我是笨蛋时，我娘会拿着扫帚将他们全轰跑，也是这般将我抱在怀中，一遍遍地告知我：小何不笨，小何只是学得慢。5年后，江南早春，这日知府设宴，为奉旨南下的御史大人接风，请柬一早便送进了王府。春寒料峭，萧景之到了2日，晨起时仍有些低热，咳得眼角都发红，我心痛得要命。不必应承，我替你赴一趟便是。萧景之勾着我的衣摆，轻笑叹息：劳累娘子。我只当今日不过是寻常酒席，却未料到来客竟是谢令泽。时隔3载，褪去了年少张狂，越发显得沉静持重。他面色如常的行礼：下官拜见端王妃。宴会过半，我借口不胜酒力，起身离席。春雨未歇，廊下风灯明灭，侍女取伞的间隙，背后飘来一道低沉的嗓音：好久不见。我扭过头，方才席上清正端方的御史大人，此刻立在昏沉夜色里，眼眶微红。小何，我冷声讲：谢大人慎言。谢令则恍然未觉，自顾自地讲了下去：我做了一场梦，在梦里，你是我的妻。春雨淅沥，我想是时候有个了断了，故而我轻声告知他：我也做了一场梦，梦里
你极厌恶我，所以我不想嫁给你。谢令泽的脸色煞白。不会的。他急切地向前一步。梦里那些事，我一件都不曾干过。我不是他，你不能这般对待我，萧何。我轻轻点手。行，你不是他。谢令泽松了一口气，下一瞬便听我讲。但这不重要了。我瞅着檐下雨滴，面容安静。我已经嫁给我倾慕的人了，这一生我极圆满。我不再仰望你了，谢令泽。我遇见了一个极好的，不会使我难过，不会使我掉眼泪的人。在他跟前，我可以尽情地做宋希和，不必自卑，不必小心翼翼。我从前只知晓如何付出爱，但跟萧景之在一块的时候，我弄懂了被爱的滋味，如此轻巧。爱与被爱理应如是，故而我总算圆满地习得了爱。爱是什么呢？是我不在意萧景之懂不懂乐。我弹琴给他听时，仅仅想瞧见一双盈满笑意的透亮的眼睛。他说真悦耳，我便心满意足。谢令泽伫立良久，细雨沾湿半边衣袖，再出声时嗓音嘶哑。可是萧何，你本来该是我的妻。我恍然大悟，原来他惋惜的是本来该。可是世间哪有几多本该呢？他所谓的深情，也不过偏执作祟，求而不得，心存不甘。于是我就听见了谢令泽的疯话。那我等你好不好，萧何？等萧景之死了，我娶你啊！我赏了他一耳光，力道之巨，谢令泽的半边脸刹那红肿，猛地咳出一口血来。你令我感到反胃。我居高临下的瞅着他。若我夫君死了，我绝不苟活，滚出去！谢令泽失魂落魄的滚了。再闻听他的消息，是数年后，市井传闻谢大人迷上了梦里的女子，为与他幽会，日日醉酒，误了极多公务，到底惹得天子震怒，将他贬为草民。自此更加颓废，成天里疯疯癫癫的讲醉话，高门嫡子，前途无量，最后竟落得这般下场，惹人叹息。不过也跟我没什么瓜葛了。江南日换，4时都有新鲜事。春日要挖笋、踏青、煮新茶，听一宿风雨，再数庭前落花。夏季在井水里冰一个大西瓜，一人一半。蒲扇摇着摇着，燥热的日头也落下。秋日做糖桂花，冬季就围炉夜画，从19砍到99，画完最后一笔消寒图。推开窗，柳树又冒新芽。萧景之死在咱们成亲的第10载，一个杏花如雪的初春。他这些年越发爱笑，生死之事他早就看淡了，不过是惧我伤心，想多哄着我一点。分别的那天，风极安静，一切早有预兆。萧景之到了许久，卧床不起。那日猛然有了精神，想去院中赏赏杏花。他有些惋惜，东郊花市最盛，可惜今年不能陪你去赏了。没大碍。我死握住他的手，尽量让嗓音听起来轻快一些。不着急，你安心休养。杏花谢过有桃花，桃花谢过有梨花，总不会晚的。萧景之静默许久，猛然抬手想摸摸我的面颊，够不到。我蹲下身，便听他轻声讲：我钟情你的那日，在我爹娘灵前立誓，我讨回来的这个小丫头，我要待她好一辈子。只可惜我的一辈子有点短，对不住，我要死了。萧景之生来病弱，曾有半仙断言他活不过若干年。在那一年，他果然病危。萧景之不惧死，他被恶疾折磨了10余载，如今总算可以解脱。可这俗世还有惦念他的人，不准他走。老爷愁得没办法了，狗急跳墙，想出个冲洗的法子。因而当那个小丫头白着一张脸，惊慌失措地立在他跟前时，萧景之面无表情的死：造孽！老爷，你这月的工钱没了。丫头青春韶华，一个将死之人，何必误他一生？萧景之吓唬他，想把他轰走，但是小丫头认死理，秉着收人钱财、帮人平事的心，倔得10头牛都拽不回。小丫头不太灵光，却比世上的任何人都要实在。老爷叫她添菜，她惧出错，提前备了好久的功课。萧景之悄悄看过那些纸上写的密密麻麻，什么藕片性寒，不可多吃；山药温补健脾，晚膳不宜荤腥。末了还郑重地总结道，要让世子多甜一点，这样身子才会抱。老爷的1000两赏金买不来可以续命的药材，却买回了一颗笨拙的珍稀。萧景之猛然没有那么想死了。假若有一天他死了，小丫头会伤心吧？那就努力再活一下吧。于是日月轮转，转眼10载，我将他的手贴在面颊，泪花大颗大颗往下坠，一句话也吐不出来，只拼命晃头。萧景之的瞳孔有些涣散，面容却温柔。
坚强的小河必定会有极长、很好的一生。这实在是我贪心，将你锁在了身边。世上万般好光景，何止江南？替我去赏赏吧，小河。那只贴在我面颊的手无力地坠落下去，萧景之唇边挂着笑，像是在做一场不愿苏醒的好梦。梦里他再也不会痛了。小河，小河，他是个短命鬼，可他真的宠了你一世呢。我亲了亲他的眉心，半是怨怪，半是撒娇。可是萧景之，那些我都不喜欢。你分明晓得的，这世上不会有第二个客有你这般宠我了。我已经见识世上最滚烫的真心，山河风月，40风木，你都曾陪我同赏。院中杏花还在滑落，像是一场永不休止的大雪。萧景之，你我今生也算一起白头了。春光漫落，杏花簌簌，你清俊的面容一点点虚化变淡，最终消散在漫天粉白花雨里。这一次我没能握住你的手，心底翻涌钝痛，却再也等不到你俯身唤我名字。世人都说姻缘时灵验，咱俩的名讳深深刻在石纹之中。我曾笃定我们生生世世都要相守一处，可天命难遂人愿，人间相逢总有别离，不是所有情深都能换来岁岁朝夕。我缓缓睁眼，风还在，杏花还落，身旁空无一人。萧景之走了，留在了落杏如雪的暮春里。我蹲下身，接住一片飘落的杏花，没有偏执相随的念想。从前我只求你长命百岁，陪我共赏岁岁杏花。如今我终于懂了最好的成全，你护我半生安稳，余下人间春秋，我会替你好好活下去，好好吃饭，好好看花，好好感受每一轮朝暮春光，爱惜自己性命，珍藏全部回忆。爱意从不是生死相随，而是带着故人期许向阳而生。好好活着，才是对相遇最好的珍惜，也是对爱意最长情的回应。